10张，够你吃完这个月了。啊哈，成交。那么来说说吧，你想要我做什么？这两位是第九分区来的客人，他们有一只叫米娅的机械质仆，那个小家伙的语言模块出了点问题，想请你帮忙检查一下。嗯，第九分区来的机械质仆在哪儿呢？米娅，你不喜欢吃草莓奶油甜甜圈吗？那夹心果酱蛋糕呢？还有甜梨布丁、栗子巧克力蛋卷。栗子巧克力蛋卷。嘿，两个小朋友聊得很开心呢。西里小姐，您真的可以修好米娅吗？嗯，语言模块吗？我倒是可以试试看，不过我还从没有见过米娅这样的机型，请容我先对她做一个初步的检查。西里是一名优秀的机械师，米娅可以放心的交给她。两位先随我去见执行官于林大人吧。放心啦，快忙你们的去吧。我是第七分区执行官于林，下左的事埃文斯执行官已经告知了我们，我派人，如果他真的来到了维拉地区，那很这几处培养槽中的生物样本便是从被击败的高阶阿比斯体内获得的，这些样本非常珍贵，通过对荆棘的研究，我们可以更深入的了解，但荆棘一旦脱离阿比斯，米娅，跟我说，啊，啊，我叫米娅，我叫米娅。哎，好像不是特别严重的问题，试试来点复杂的。米娅，跟我说，西里沙利西里沙利沙利西里沙利，西里沙利西西利。西里姐姐，这个太难了。嗯，西里，米娅的问题你有办法解决吗？虽然我对米娅这个型号的质仆不算特别了解，但应该和我们常用的智能机器人差不多吧，所以应该没问题了。哎呀，就把米娅交给我吧，我会好好疼爱她的。不用担心，有新进展的话我会第一时间通知你们的，放心吧。这里的环境和气候两位还适应吗？我只是有些惊讶，在干旱的沙漠地带，你们竟然可以维持一座如此庞大的城市正常运行。晋都有一套完善的资源回收系统，饮水、食物、能源的配给都经过严格的计算，足以供应晋都现有规模的人口。20年前，我们的科学家们曾经试图通过大规模的环境改造，为这里的人们创造一个更优越的生态环境，他们几乎成功了，但阿比斯的出现毁了这一切。
恶劣的沙漠环境是阿比斯造成的。阿比斯摧毁了许多地表生态站，环境改造计划被迫终止，很多地区的生态系统遭到严重破坏，情况甚至要比之前更加恶劣。这里的人们也经历了很多事呢。京都的档案馆里记载了很多过去的历史事迹，两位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参观一下。正好我也想更多了解一些这里的过去，我们一起去看看吧。好啊，我们走吧。别小看我的脚力，还用不着休息呢。
就是这里，静都档案馆，馆内有很多展品，可以帮助你们更好地了解这片土地的历史。林叶小姐，你不跟我们一起来吗？实在抱歉，我刚才收到总部的消息，有一些临时事务需要我远程协助处理，暂时不能陪同两位了。两位请自由参观，我把事情处理完之后会在这里等着你们的。这里的展品，我还是第一次了解到这么多过去的故事。虽然在艾达之子时，也听他们讲起过一些从前的事，但这些东西陈列在我眼前时，又是完全不同的感受。希望有一天，人们可以不再经历苦难，这颗星球也能重新恢复生机吧。嗯，路还很长。我们要做的事还有很多呢，要帮助这里的人们解决危机，还有找回哥哥。你还要继续参观吗？如果看够了，就去找凛夜小姐吧。参观结束了吗？参观结束了吗？
参观结束了吗？看到了许多不一样的东西，想到这里和亚夏大陆曾经是同一片世界，我就感觉有些熟悉，又有些陌生。我听萨米尔小姐说起过，你们那边有高山、海洋，还有冰川和雪原。可是对像我这样出生在禁都的人来说，除了钢铁霓虹的城市，就只剩下光秃秃的沙漠和石头。希望有那么一天，等所有这些麻烦的事情都了结之后，我能到亚夏大陆去，亲眼看看那些美丽的景色。我们会非常欢迎你的，林叶小姐。我就当成是你们在邀请我了，那就这么说定了。嗯，一言为定。肚子饿了的话，我去插两条鱼回来。
你们在这里的长期入住正在办理，请稍等一会儿。啊，谢谢你，林叶小姐。不必客气，我还会在京都待一阵子，这段时间里我会尽快让你们适应这里。毕竟对付灰玉体可不是份轻松的工作。雷贝，不要跑太远。雷贝知道啦。林叶小姐，雷贝对你来说是很重要的人吧？雷贝是一位故人临走前托付给我的，我答应了他会保护好雷贝。我们都一样，有自己不想辜负的人。快请医疗单位准备就绪。快请医疗单位准备就绪。
恶无尽。Thank you.